你是不是也咳嗽咳了很久？吃什么西药，止咳糖浆，就是断不了根。喉咙总是痒痒的，一到晚上躺下就咳得更厉害，有时候咳到胸口都痛，喉咙里老感觉有痰，咳又咳不出来，咽也咽不下去，非常难受。很多人一咳嗽就慌了，马上跑去药房买那个止咳药水，拼命的灌，想把这个咳嗽压下去。我告诉你，这是非常错误的做法，完全是本末倒置。咳嗽是什么？咳嗽不是病，它是一个症状，是你的身体在自救。中医看咳嗽，看的是什么？看的是肺。《黄帝内经》讲，肺主气，司呼吸，肺为焦脏。我们的肺，它管的是全身的气，它负责把干净的空气吸进来，把浊气排出去。这个过程，我们中医叫做宣发寒肃降。当有外邪，比如风、寒、暑、湿、燥、火这些坏东西侵犯到你的肺，或者你身体内部的痰、湿、淤血堵住了肺的通道，肺的宣发肃降功能就会失常，肺气没办法正常的往下走，它就会上逆，往上冲，这就造成了咳嗽。所以你那个痰，那个咳出来的东西是身体的垃圾，是那个邪气。身体很聪明，他知道肺里面有敌人了，他就要通过剧烈的咳嗽把这个敌人排出去。这个时候你吃西药的止咳药，等于是在帮那个邪气关门。你强行让他不咳，好了，这个邪气出不去了，它留在哪里？它就留在你的肺里面。第一次感冒咳嗽，你压下去了，第二次你又压下去，久而久之，这些出不去的寒气、痰湿，就一层一层的堆积在你的肺泡深处，这就变成了浮饮、浮痰。等到你年纪大了，阳气一弱，压不住了，就变成西医说的慢性支气管炎、肺气肿，甚至更严重的问题，到时候就很难办了。所以中医治疗咳嗽，从来不是止咳，而是宣肺、降气、化痰、去邪。我们要做的是帮助身体把这个邪气赶出去，而不是把它关在里面。那我们今天谈的主题，白萝卜它到底能不能治咳嗽？答案是能，但也不能。这就要看你怎么用，看你懂不懂中医的药性。民间有句话叫冬吃萝卜夏吃姜，不劳医师开药方。为什么冬天要吃萝卜？我们来看白萝卜这个药，在中医的本草学里面，白萝卜我们叫来福，生的白萝卜，它的性是辛、甘、凉的。煮熟了以后，它是甘平的，它主要进入两个经络，一个是肺经，一个是胃经。它最大的功能是什么？两个字，行气。什么是行气？就是推动你的气。萝卜吃下去，很多人会打嗝，会放屁，对不对？这就是它在降气、行气。我们刚刚讲，咳嗽是肺气上逆，萝卜能降气，它能把这个往上冲的气导引下来。第二，它能化痰。生的萝卜是凉性的，所以它能清热化痰。如果你的咳嗽是热咳，什么叫热咳？你咳出来的痰是黄色的、浓稠的，喉咙痛、口干舌燥，甚至发烧。这个时候你用白萝卜效果就非常好，它可以清掉你肺里面的热，把那个黏住的黄痰给它化开。第三，也是最重要的一点，它入胃经，它能消食导滞。很多人会觉得奇怪，咳嗽是肺的问题，跟胃有什么关系？关系太大了。中医有一个很重要的观念，肺与大肠相表里，肺和你的大肠是绑在一起的。很多病人咳嗽治不好，我一看他便秘，大便不通，你想想，你底下大肠堵住了，这个浊气排不出去，它会往哪里跑？它就会往上冲，反过来熏蒸你的肺，你的咳嗽怎么会好？而白萝卜它能帮助你肠胃蠕动，帮助你消化，把这个宿食积滞清掉。你下面一通，这个浊气一降，肺气自然就清爽了，咳嗽也就停了。所以白萝卜对于时机咳嗽特别有效。什么叫时机咳嗽？就是小孩子或者大人吃多了，吃撑了，积食了，肚子胀胀的，大便也不好，然后开始咳嗽，痰很多。这个时候你用点白萝卜煮水给他喝，把那个积食一消，他咳嗽马上就好了。
这就是白萝卜的厉害之处，它既能清肺热、化肺痰治标，又能通大便、降胃气治本。但是问题来了，我刚刚讲了，生萝卜是凉性的，现在台湾的人10个里面有8个体质是偏寒的，为什么？冷气吹太多了，冰的、凉的喝太多了，水果吃太多了。如果你的咳嗽是寒咳，你再吃凉性的白萝卜，那会怎么样？就是雪上加霜。怎么判断寒咳？很简单，你怕冷，手脚是冰的，你咳出来的痰是白色的，稀稀的，像泡沫一样，你的鼻涕是清的，像水一样，喉咙是痒的，不是痛的。这种风寒素肺造成的咳嗽，你如果单用白萝卜，你就是把寒气往里推，你会越吃越咳，越吃那个痰越多。这就是为什么我说白萝卜能，但也不能。你不能把它当成万灵丹，你必须懂寒热。现代营养学不懂这个，他们去分析，说白萝卜里面有什么维他命，有什么酵素，有什么来素，说这个东西可以抗菌、消炎，这个只看到了标，没有看到性。中医不管你里面有什么素，我们只看这个东西吃下去，你身体是变热了还是变冷了。那主题讲了，白萝卜加上遗物，这个遗物是关键。这个遗物是什么？这个遗物就是要来平衡白萝卜的药性，让这个食疗方变得更完整。如果你是前面讲的热咳、黄痰、喉咙痛，那这一物你可以加梨、水、梨。梨是干寒的，润肺、清热、生津。白萝卜配上梨，就是强强联手，专门清肺热、化浓痰。如果你是燥咳，就是秋天天气很干燥，你咳但是没有痰，或者痰很少很黏，咳不出来，口干、鼻子干、皮肤干，这叫秋燥伤肺。这个时候这一物你就要加蜂蜜，白萝卜煮水，等水温凉了以后再调入蜂蜜。蜂蜜是润的，它可以滋润你干燥的肺，把那个燥邪去掉。但是临床上最多的是第3种，就是我刚刚讲的寒咳。风寒感冒受凉了，开始咳白痰，这个时候你那个衣物要加什么？答案是生姜。生姜这个药是辛温的，它的性是热的，它最大的本事就是解表散寒，它可以把停留在你肺表甚至是你肌肉皮肤上的寒气硬生生的给逼出去。你看看，白萝卜是凉的，它负责化痰降气；生姜是热的，它负责散寒解表。这2个东西一配在一起，一寒一热就中和了。生姜的温热制约了白萝卜的寒凉，让你不会因为吃了萝卜而伤了脾胃阳气。白萝卜的降气配合生姜的宣发，一个往外散，一个往下降，肺的宣发速降功能是不是就恢复了？这个组合它就变成了一个平性的药方，它既能靠着生姜把肺里的寒气赶走，又能靠着萝卜把你肺里的垃圾痰清掉，这才是天然止咳方的真正奥义。它不是靠一个东西，而是靠平衡，这才是我们中医的智慧。我们不是头痛医头，脚痛医脚，也不是看到咳嗽就去止咳，我们是看你为什么咳，你是热是寒是燥还是有积食，辩证清楚了，用对药，哪怕是厨房里的食物，效果都比你吃那个昂贵的药来得快。这个白萝卜生姜水怎么煮？很简单，白萝卜你带皮，皮的功效更好，切成块或者切丝，生姜切个3-5片，也是带皮，一起放到锅里加水去煮。水开了以后，转小火，再煮个15分钟，你就可以喝这个汤。这个汤喝下去，微微的会有点发汗，你身体里的寒气就跟着出来了，你喉咙里的痰也会变得容易咳出来。当然，我们讲的这个是食疗，它是针对比较轻微的初期的咳嗽。如果你的咳嗽已经很顽固了，咳了好几个礼拜，甚至好几个月，这说明什么？说明这个邪气已经入里了，或者说你的体质本身就有问题。很多人咳嗽的根源不在肺，而在脾。中医讲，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助痰之器。你的脾不是西医那个脾脏，
是我们身体负责运化水湿的脏器。你喝进去的水，吃进去的食物，要靠脾的阳气去把它蒸化，变成身体能用的津液。如果你老是吃冰的、喝凉的、吃甜食，这些东西最伤脾阳。脾的阳气一弱，它没有能力去运化水湿的，这个水湿就会在身体里堆积，变成什么？变成湿气。湿气停久了，就凝结成痰。这个痰是流动的，它会跑到全身，它跑到肺里面储存起来，肺就受不了了，就开始咳，想把这个痰排出去。所以你看，肺只是一个仓库，那个制造工厂在你的脾胃，你光是在那里化肺痰，源头脾还在不断的生产痰，这个咳嗽怎么会断根？这个时候你光喝萝卜生姜水力道就不够了，你就需要用经方了。对于这种痰湿体质的咳嗽，中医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基础方，叫二陈汤。这个方子非常简单，就4味药：半夏、橘红或陈皮、茯苓、炙甘草。半夏是君药，它非常燥，非常辛，它能强力的燥湿化痰，同时它能降痢，把上逆的肺气和胃气降下来。陈皮是理气的，它能燥湿，能让中焦的气机转动起来，气一转，痰就化了。茯苓是做什么的？健脾利湿，它就是去处理那个源头。它一方面把脾胃顾好，让脾恢复运化的功能；另一方面，它能利水，把已经生成的多余的湿气通过小便排出去。你看，半夏、陈皮是化痰治标，茯苓是健脾治本，最后加一点炙甘草调和诸药，保护一下肠胃。这个二陈汤就是治痰湿的主方。凡是你看那个人舌苔白白厚厚的、腻腻的，痰很多，咳出来的痰是白色的、黏黏的，胸口闷，没什么胃口，用二陈汤效果就非常好。当然，我们还要根据寒热再做加减。如果偏寒，我们就加干姜、细辛；如果偏热，我们就加黄芩、瓜蒌。这就是中医的辨证论治。我们再回头讲白萝卜，你现在知道了，萝卜的好处在于行气和化痰，但它的偏性是凉。所以，如果你本身是气虚的体质，讲话有气无力，走路都会喘，平常很容易累，很容易流汗，这种人你就不适合多吃萝卜。为什么？因为萝卜是破气的，你本来就气虚了，你再一吃萝卜，把你好不容易养起来的那点气又给破掉了，你就会更虚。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说吃人参的时候不能吃萝卜。人参是大补元气的，是把气往里收，往里补；萝卜是下气、行气的，是把气往外散，往下降。一个补，一个泻，你两个一起吃，等于白吃了，药效全部抵消掉了。所以你不要看那个网络文章说白萝卜是天然止咳方，你就拼命吃。你得先看看你自己是热咳还是寒咳，是实症还是虚症，搞错了方向，良药也会变成毒药。咳嗽的根源很多时候不在肺，而在脾。脾是生痰的工厂，肺只是个仓库。你这个工厂的原料是什么？就是你吃下去的东西。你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痰，那么多湿气？你就要反省一下，你是不是牛奶、优酪乳、起司、乳酪蛋糕这些奶制品吃的太多了？中医看牛奶，这个东西是阴寒的，是湿的，它是给那个小牛喝的。小牛是纯阳之体，它需要这个阴寒的东西去平衡。你是吗？你本来体质就偏寒，你再喝冰牛奶，就是湿上加湿，寒上加寒。还有甜食，甜的东西在中医五行里面属土，它为助湿。你吃太多甜的，你的脾运化不动，全部变成痰湿。还有最重要的冰水冷饮，你一杯冰水灌下去，脾胃好像一把火，直接被你浇熄了。这个脾阳一伤，水谷运化失职，全部变成垃圾，就是痰饮。所以你看台湾很多小孩子早上起来就是一杯冰牛奶配个甜面包，中午再喝个含糖饮料，难怪他一天到晚在咳嗽、流鼻涕、鼻子过敏、皮肤过敏，看都看不好。你这个源头，这个饮食习惯不改，你吃什么药都没有用。这些痰湿堵在中焦，堵在你的脾胃，气机不通畅，
它不止往上跑到肺，它还会影响你的胃。胃气本来是要往下降的，现在降不下去，它也跟着往上冲，你就开始胃酸逆流、打嗝、胃胀。所以很多人他一边咳嗽一边胃食道逆流，西医给你开止咳药，再开制酸剂，分开治疗。中医一看这两个是同一个病根，就是中焦寒湿，气机上逆。我们把中焦的寒湿去掉，用一些降气的药，比如半夏、生姜，它咳嗽跟胃酸一起好了。这就是中医看整体的观念。那么如果咳嗽拖久了，变成了顽固性咳嗽，甚至变成哮喘，那这个病邪就可能已经深入到更深一层了。到哪里了？到肾了。中医讲肺主呼气，肾主纳气，这是什么意思？肺它负责呼吸，把气吸进来，但是这个气吸进来之后要能沉下去，沉到丹田。这个沉的动作是靠肾在收纳，在抓这个气。肾好像是一个锚，肺吸气，肾把这个气抓住，锚定在身体的下部，这样你的呼吸才能深沉，才有力。如果你的肾阳不足，肾气虚了，这个锚松掉了，它抓不住气了，会怎么样？你吸气吸得很短浅，气只到喉咙到胸口，它下不去，你会觉得吸气困难，胸口闷，动不动就喘，这就是肾不纳气。这种咳嗽通常是久病必虚，咳了很久，伤到肾气了，或者是老人家他本来肾气就虚了，他的咳是虚咳，咳的声音很小很微弱，咳的时候腰会酸，腿会软，小便可能也比较多。这个时候你再用白萝卜，你再用二陈汤去化痰，效果就很有限了。因为它的根在下焦的虚寒，你必须去补肾去纳气。我们经方里面像金匮肾气丸就是很有名的方子，它用附子、肉桂这种大热的药去把肾的阳气烧起来，让这个毛重新有力量。或者我们用一些能纳气的药，比如诃子、五味子。五味子是酸的，酸主收敛，它能把那个往上飘的肺气收回来。你看中医治咳嗽思路是非常广的，我们要看你是在表风寒还是在里痰湿，是在肺还是在脾还是在肝还是在肾。我们再讲一种咳嗽跟情绪有关的，你有没有发现你一紧张一焦虑一生气，或者一跟人家吵架，你就开始喉咙痒，开始猛咳。这种咳常常是干咳，没什么痰，你会觉得喉咙里好像有东西卡住，咽不下去，吐不出来，我们叫没和气。你还会常常叹息，胸口胁肋会闷胀，这个100%是你的肝出问题了。中医讲肝主疏泄，它管的是全身的气机是否通畅，也管我们的情绪。你如果情绪不好了，压力大了，肝气就郁结了，卡住了。肝木卡住了，它就会去克它的邻居，它会克脾土，所以你一生气就吃不下饭，它还会反过来污肺经。在五行里面本来是肺经克肝木的，是正常的，但是当肝木太旺了，它就反过来欺负肺经，这个我们叫木火行经。肝郁久了会化火，这个肝火往上冲，去烤你的肺。肺是焦脏，它喜欢湿润，最怕火，怕燥。你这个肝火一烧，肺的津液就被烤干了，肺的速降功能就失常了，肺气就上逆了，你就开始咳。这种咳嗽你吃什么润肺的化痰的都没用，你吃那个川贝枇杷膏越吃越糟糕。你必须去疏肝理气，把那个郁结的肝气打开，像我们常用的柴胡疏肝散或者加味逍遥散，把肝气一疏通，这个火一清掉，它不去欺负肺了，咳嗽自然就停了。所以你看你咳嗽，我还要问你，你是不是最近压力很大，是不是跟老公吵架了？这就是中医的辩证。好了，我们讲了这么多，回到我们今天的主题，白萝卜。白萝卜加上一物，我们前面讲了，热咳加梨，燥咳加蜂蜜，寒咳加生姜。那如果是比较顽固的痰热咳嗽呢，就是那个痰咳了很久，都是黄色的、浓浓的、黏黏的，卡在喉咙深处很难出来，甚至有点腥味，胸口觉得闷痛，这代表你肺里面有热和痰交结在一起了。
而且很久了。这个时候白萝卜的力量可能不够清那个热痰，我们要加的这个衣物就是杏仁，我们中药用的杏仁，特别是苦杏仁。当然你如果食疗用南杏仁、甜杏仁也可以，比较平和。杏仁这个药它入肺经和大肠经，它最大的功能就是止咳平喘、润肠通便，它的药性是往下载的，它能降肺气。你肺气上逆才咳嗽，杏仁就帮你把这个气压下去、降下去。你再看白萝卜，我们前面讲了，它也是降气的，而且能消食化痰热。这两个东西配在一起就是双重降气。白萝卜把中焦的食积痰热清掉，把胃气降下去；杏仁把上焦的肺气降下去，直接止咳。上下合力，把这个上逆的气导引回正途。而且杏仁有润的特性，它可以润肺，也可以润肠。你肺里的热痰清了，肠道也通畅了，这个邪气就有出路了，全部从大便排出去了。这个怎么用？你可以白萝卜一节，切块，配上南杏仁，大概10克左右，你把它稍微捣碎，一起煮水喝。这个对于那种吃太多油炸、辛辣导致的痰热咳嗽，效果就非常好。当然，如果你用的是苦杏仁，它是有围毒的，你一定要煮熟，而且用量要少。一般中医师在开药也都是控制在10克以内。所以你看，一个小小的咳嗽背后有多少学问？西医看咳嗽就是发炎了、感染了，给你抗生素，给你止咳药，把症状压掉。中医看咳嗽是你的身体在求救，我们要看是风寒、是风热、是痰湿、是痰热、是气虚、是阴虚、是肝火还是肾虚。我们不去止咳，我们是去治咳。我们把造成你咳嗽的那个原因拿掉，寒我们就散寒，热我们就清热，痰我们就化痰，虚我们就补虚，郁我们就解郁。病因一除，邪气一走，你身体的正气恢复了，这个咳嗽自然就停止了。所以最好的养生就是治胃病，不要让自己生病。怎么保护你的肺？第一，保护你的脾胃，不要吃冰，不要喝凉，不要吃甜食，不要吃奶制品，这些都是生痰的源头。第二，保护你的大肠，保持大便通畅。肺与大肠相表里，你大肠一堵，肺气就堵。第三，不要吹冷气，肺主皮毛，你毛孔的开合是肺在管，你一吹冷气，寒邪从皮毛进入，直接就伤肺。第四，保持心情愉快，不要生气，不要郁闷，肝气一顺，肺就平安。这几年现代医学也开始慢慢的在证实中医的理论，他们提出了肠肺轴的观念，就是说肠道的菌群健康会直接影响你肺部的免疫力。这个不就是我们2000年前《黄帝内经》讲的脾胃是后天之本，肺与大肠相表里吗？他们现在才发现，我们老祖宗早就知道了。所以你懂得这些道理，你就知道怎么照顾自己了，你就不需要等到咳嗽咳到不行了才去看医生。你平常吃白萝卜，你就知道我是热底的，我单吃没关系；我是寒底的，我就要加生姜；我最近吃撑了，我就用白萝卜消食。这样子你才能真正的掌握自己的健康，这才是中医真正的智慧。